这台凌志 LS500在中秋回家团圆的高速路上，突然前减震一声巨响，车头瞬间趴下去了。车主本想着晚上就能到家，跟家人一起吃月饼赏月，没想到车在这个时候出问题。就在等待 4S 给方案的时间，刷到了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看了很多案例后，随即联系到我们，听到1个上午的时间就可以修复如新，于是又从 4S 开了过来，就看我们快速维修回去。中秋佳节团圆日，给还在岗位上的维修师傅点个赞吧！据说评论区打出中秋团圆家庭会幸福美满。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呢？修减震找小焕靠谱。